港的时候看到熟悉的长江水，感觉非常非常的激动。看到外面船只很多嘛，然后灯光很亮，还是挺感动的，反正我是落泪了。昨天能够靠码头的这一瞬间就觉得特别激动。飞机队原计划是2月10号左右从中山站撤离，直接坐飞机回来，然后因为疫情的影响，后来我们就改成Xuelong，然后又换到Xuelong 2上，所以一直到昨天才到码头，一下子整个时间推迟了2个多月，这个心情一直很复杂，又想快点回来见到家人，但是另一方面又还得保证我们全体队员的安全。昨天刚到港的时候看到熟悉的长江水，感觉非常非常的激动，虽然我们在外海看到大海比长江口要漂亮100倍，但是这是家乡的水。今年其实过年的时候还是非常想家的，因为今年也是情况比较特殊，那个时候国内疫情正是最猛烈的时候，从2018年11月2号出发到现在为止539天，他马上10个月了，就我错过了10个月，但加上我老婆怀孕的日子，就错过了全部的539天。用这个南极考察时髦的话讲，叫做南极爸爸嘛，就在家里面看看孩子，看看老婆，再回老家看看父母，都就挺好了。